粉碎。我是一只鸡，可以喊我粉碎机。我的任务是粉碎一切谣言。看看今天的谣言是什么？治好卒中不再怕，卒中永不再复发。是错误的，卒中啊，我们顾名思义就是突然发生的一个疾病。卒呢就是突然的意思，中呢就是中了招。所以很多老百姓觉得我平时身体挺不错的，突然一下发了病是一个急性病，那么呢治好了它就好了，就万事大吉了。但实际上呢，脑卒中呢它是一个慢性病，因为我们的血管呢每天都在老化。那么因为它是一个衰老性的疾病，那么即使是脑卒中治好了，那么血管仍然每天在衰老。所以说呢，并不是治好了卒中就万事大吉了，仍然我们需要长期来管理这个疾病。大家好，欢迎来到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我是您的家庭健康官段建海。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养生小能手雅琛。哎，小能手，考考你，提到6这个数字，你能想到什么？6这个数字哈，我能想到什么呢？6秒钟其实是一个，也就是吃口饭、喝口汤的时间。反正我是觉得6是我们很多人的幸运数字。6在你看来是一个时间的概念。对，6秒钟到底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可能对于一般人来觉得哇很快，但其实对于很多朋友来说，这种病一旦经历了6秒，可能会非常的严重。到底是什么疾病呢？我们请出一位专家来给您答疑解惑。让我们有请来自于华中科技大学同济医学院附属同济医院神经内科主任医师徐沙贝教授，有请。徐沙贝，华中科技大学同济医学院附属同济医院神经内科主任医师，中国医师协会神经内科医师分会神经感染性疾病专业委员会委员，湖北省帕金森病与运动障碍病学会副会长，擅长脑血管病、头痛、眩晕等疾病的诊断和治疗。哇，今天徐主任来到这里，首先给我们来解惑一把。我们提到这个数字6，或者说6秒钟，到底是跟什么样的疾病相关呢？平时我们说6都是觉得是一个很吉祥的数字，对啊。实际上提到我们的疾病脑卒中，这个数字就不太好了。脑卒中是不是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中风啊？对对对。哎呀，对，所以说今天呢，我们也是在一个很特殊的日子，请到徐主任给我们做科普。今天10月29号也是世界脑卒中日，所以我们很有必要请徐主任好好跟我们来科普一下关于脑卒中的这些事情。对，其实刚才呢，段哥也提到了，就是脑卒中，大家听的也挺多的，很多朋友也知道了，它其实就是脑中风。对，但是具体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病，今天也再跟大家好好介绍一下。脑卒中和脑中风呢，实际上是一回事，就是一个东西，是吧？但是这个起名我也觉得挺有意思的。那么我们老祖宗啊，首先看到这个病的时候就觉得很奇怪，一个人活蹦乱跳、生龙活虎，前1秒钟可能还打的是老虎，后1秒钟就倒了。哎呦，然后就觉得很难解释，前1秒打老虎，后1秒感觉就倒下了，对吧？那么这样一个情况呢，古人就认为中了邪气，那么就认为是中了风邪，因为风嘛是最快的，对，所以就认为中了风邪，所以叫做中风。哦，那么后来变成这种更加文雅一点的词汇，就会把它变成叫卒中，感觉这个卒字通假这个猝死的猝，所以说就是很突然的意思。对，那么中嘛就是中招了。那么就可以很形象地勾勒出了这个疾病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特点，就是它非常快。我听您之前聊天的时候介绍到，就是这种病呢，一旦是确诊了，那可能会带来4高的风险。对，具体是什么呢？所谓的4高呢，就是高发病率，那么再一个就是高死亡率，再一个就是存活下来的病人还有一个高致残率。哎呦，那么即使是我们所谓的治好了以后，实际上还有一个高复发率。所以说这个4高呢，实际上就显得这个疾病呢就是非常的严重。那么我们首先可以谈一下高的发病率。脑卒中的一个发病呢，实际上是有一个人种差异的。对，很不幸的就是中国是属于一个卒中大国。那么我们的这种论文上面有时候会把全世界的地图啊用颜色来标注。发病率高的地方呢就是红色，发病率低的地方呢就是蓝色。那么我们中国是最红的地方。哎呀，特别是在北部就有所谓的这个卒中带。
就比方说像内蒙啊、东北啊，还有新疆啊那个地方就红的就特别红了，发病率特高是吧？我们湖北这个地方应该属于中等吧。我真的有点想不通，你看咱们中国人论体型的话，其实比西方人要略瘦一点，不算太大，不算太胖。对，咱们感觉好像是有些病，特别是这种突然性的病，好像找胖子比找瘦子的机会要多，是吧？再来的话，咱们中国人吃素也比外国人吃素更考究一些，对，是吧？而且好像，中国人一般都比较内敛的，那为什么一片飘红在中国呢？这个可能还是跟基因有一定的关系。哦，比方说像高血压，我们中国人就是对那种，盐特别敏感的高血压，就是你吃盐稍微吃多一点。它就很容易高血压，而且我们中国人又偏好咸。那么世界卫生组织说，我们的控盐一般每天不要超过5克，对。但是中国的平均水平是10克，哎呦，就已经是2倍了。所以说我想这是中国的高血压的发病率比较高的一个原因。同时呢，中国对于这高血压、高血脂啊、高血糖啊。这种知晓率和控制率呢，还是做的不太够。是的，我们如果说卒中的卒和这个猝死的猝如果是谐音的话，那么其实还有一个风跟风也能够谐音。用您之前的一句话就是“一人中风，全家疯”。对，这个话是怎么讲的呢？这个就是我们提到了一个所谓的疾病负担。就有很多病呢，你可能这个没有死亡，但是他伤残了，对，他的生活质量就会大打折扣，对，其实活得很痛苦，对，这是你是需要打折扣的，对。如果我们按照这样打折扣的一算以后，我们就发现卒中实际上是中国的疾病负担的排行榜的第1位。哎呦，这个疾病负担就带来了他一旦残了。就需要24小时的有人来照顾，对，甚至1个保姆不够，可能要2个保姆、3个保姆来3班倒。是，他的吃喝拉撒可能都是需要人来照顾的，所以说，家人的负担实在是太重了。你想很多家人他是年轻人，上有老下有小，你要他分出更多的精力来照顾病人，实际上给照料者的负担也很重。没错。那么我们会有这样的一个研究，比方说卒中了以后，中风的人本身会抑郁。然后我们发现照料者抑郁的人也不少，是的，抑郁也是一个常见病，是的。所以说，实际上卒中后的抑郁呢，也是一个研究卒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领域。没错，我能够理解您刚才所提及到它对身体的这种危害，以及对家庭的这种影响。我觉得其实心理压力还挺大的。今天不就是卒中日嘛，也是希望大家能够重视这个疾病，可以及早的最好咱们预防它。对，所以我们来提个醒吧，就是哪类人群可能是需要格外注意的，属于这种高危人群。没错，对。就是我们对于卒中有所谓的1级预防和2级预防。那么这个预防呢是非常重要的。为什么这样说呢？我经常会跟我的病人说，因为目前很可惜，卒中没有特效药。没有特效药。如果有特效药，你啥时候发，我啥时候把你治好。那就不怕了。对，我们大家一直很好奇，你看连这个，连这个新冠病毒是吧，都有疫苗了。这种病它可不可能有疫苗呢？这个很难，因为它跟这个免疫方面的这个联系不是那么的紧密哦，所以说呢，可能无法通过疫苗来治疗卒中哦。那么因为卒中呢，很多人感觉是一个急性病啊，对，就是我平时很好，突然发病了倒了。我把它治好了，不就得了吗？但实际上的卒中是一个慢性病。对，最早的这个起病，实际上从10岁开始就有了啊。对，10岁就有了。对，那这样我再多问一个问题，您见过临床上最年轻的这个卒中患者多大岁数？最年轻的患者10几岁的我们见过。我所说的这个10岁开始。实际上是指这个病变开始了，就是他埋下了一颗种子，发病有可能都是年纪大了。那怎么知道的呢？因为我们国外呀，它的尸检很普遍，然后这个国外的尸检做的很多。明白了。尸检的时候发现，哎，无意中发现，他的血管已经老化了，居然从10岁的小孩开始，这个血管就已经开始老化了。但是它是慢慢的在进展。是的，就是几十年以后，血管老化到一定的地步，它才会发病。但实际上这个种子就像刚才他说的，这个种子早就埋下了。对，挺吓人的哈。对，明白了。所以这个跟遗传有关系，跟基因有关系，都有关。因为现在我们在做查体体检的时候，里边有一项基因检测，但我不知道准确度如何哈。对。当中就会对3大类疾病进行一个基因预防，其中提到的一个就是卒中的这个风险率有多高。对，所以您的意思是，其实这种病它也是有遗传倾向的。是的。好，那刚才我们提到了高危人群，还有哪些呢？对这个卒中贡献率最大的一个、权重最高的一个这个病因就是高血压。为什么说是高血压被您
看作是比较重要的危险因素，竟然不是高血脂，不是说血脂里边可能油腻了，然后会可能发生堵塞呀，引起我们哪个地方堵住了呀，或者是脑溢血呀。高血脂呢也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哦，但是呢从权重上面来说，对中国的高血压的患病率要远远的高于高血脂哦，所以说呢这个高血压呢它的权重贡献度要更高一些，这个在中国的比例尤为突出。对哦，就是我刚才也说了，人种有关系哦，就稍微吃咸一点，特别是中国的饮食习惯也是要吃的咸一点。对，所以说呢，这样的一个生活方式就会导致中国的高血压实际上也是很严峻的。这高危因素实际上是非常多的。那么呢，我们常见的高危因素有所谓的三高：高血压、高血脂、高血糖。另外呢，可能有肥胖、久坐、运动过少、吸烟、过量的饮酒。那么可能还有一些人有家族史，有的人有心脏病、有房颤，有的人还有这个睡觉的时候打鼾等等，这样的是一些常见的高危因素。我抛开问一下，为什么会打鼾呐？这种阻塞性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为什么这种病它也可能会引起卒中呢？因为它实际上处于一个慢性的缺氧状况。就打个比方，就是我们勒着脖子在睡觉。对，哦，这个好形象，这个好形象。对，脑袋处于一个长期的缺氧过程。对，实际上这个打呼噜就是严重的打呼噜，我们叫睡眠呼吸暂停的话，它实际上跟高血压、跟这个心脏病、跟脑血管病、跟痴呆、跟抑郁等等。都有这个关系，明白了，这是一个大的方向，也就是诱发卒中的一些高危因素，是吧？这些呢，我们了解了，但是老百姓更希望知道的是，生活当中出现什么样的一些问题，我能感受到什么东西，我有些什么样信号，可能要警觉了，可能有这个卒中的风险了。您给我们提示一下。这个非常重要。因为有很多老百姓呢，他忽视了这些信号。比方说这个睡眠不好，生物钟颠倒了。对，最近一段时间特别的劳累，无论是脑力还是体力都特别的劳累。或者说温度的变化。对，温度的变化。对，比方说天气特别热，你出门晒了太阳。或者说天气特别冷，你出去着了凉。原来我们也有个同事，然后呢，曾经就是可能吹空调，夏天的时候，特别是又长得又胖，然后呢特别喜欢吹空调，结果可能吹了大概不到半个月之后，就脸就偏瘫了。对，就是明显脸就是有点那个了。所以像这个确实是如您所说，跟温度的这种骤然的这个变化也有一定的关联。对，这都是因素。但是您告诉我们，可以这样理解吗？就是一旦出现症状，一旦我们警觉了什么，可能这个病已经来了。对，这是最常见的一个现象，是不是？那具体到哪些现象，就是提示着中风快来了？您给我们梳理一下。我们从比较常见的开始说，第一个呢就是偏瘫。偏瘫就是我们突然有一侧的肢体没力气了，或者说这个发软。另外一个呢还有可能是感觉的异常，就是发木。发木就是这个发木，也是一半是吗？就是一半的身体，比方说我们去洗手，我们发现两个手的感觉不太一样。它木木的。我可能这个手我会觉得像戴了手套一样的，这个感觉变得迟钝了。那么这也是这个麻木，也是这个中风非常常见的一个症状。但这个麻木它很容易模棱两可呀。比方说我在家里，我躺沙发上，我看这个饮食养生会的回放，我连看5集，我看了150分钟。对，我突然间起来，我也觉得是麻的呀。对，但是这个你很快会好。很快是多快？可能几秒钟，这个你的血液循环好了，而且你有一个诱发因素，你的确是有过压迫，身体压迫，长时间一个姿势，然后你这个活动一下，它不麻了，这个就显然不是的。您的意思是，这个卒中患者，哪怕他可能是发作前几个小时，他的那种麻木会持续。对。而且往往没有明显的诱因。我没有去压迫，我没有长时间的一个姿势，但是突然发现这个地方麻木了，这个就要警觉了。明白了，就要及时的到医院去了。第一个就是浑身有麻木的感觉，对，这种偏身的感觉的一个障碍。第二个就是说话不清楚。说话不清，这个说话不清楚呢有2种，一种呢就是我们大家都听得出来的，他就是说话不清楚。这个言语很含混。另外一个很特殊的，我们叫感觉性失语。什么意思呢？就是他说话的这个地方是好的，但是他听懂说话的这个地方坏掉了。听不懂我们讲话吗？对，
啊，就是我跟你交流的时候，你可能也说话说得很流利，但是呢文不对题，答非所问的感觉。对，我说的是这，你说的是那，风马牛不相及。对，您确定这是卒中的症状吗？怎么感觉到更像是属于那种阿尔茨海默症的一些症状的？不是，我们经常会跟我们的学生会讲这个鉴别诊断。这个鉴别诊断里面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起病的快慢。对呀。如果您刚才所说的 AD，就是这个阿尔茨海默病，对，它起病一般来说它比较缓慢，不知不觉的你发生它这样。对。但是卒中不一样。卒中它可能这个。头1分钟，我们说话还挺流畅，突然间，但是突然间说话不好了，而且这种不好呢，它不可逆转，它自己不会变好，它长时间的不好，这种变化它很陡然，对，所以说从这一点呢，我们会判断这个卒中的可能性更大，而不是这个痴呆。所以对于这个很多的年轻的子女来说，如果说父母出现这种情况的话呢，不要轻易的去往 AD 去考虑，是吧？我们宁愿先想它是一种更可怕的疾病，一定要往坏了去想，这样的话才可能止损，才有可能去避免一些更严重问题的发生。好，这是第2种，就是语言感官方面出现了判断上的问题。还有其他的吗？还有就是我们的视听觉了，就是比方说我看东西看不清楚了，有可能是一个眼睛看的是发黑的，也有可能我们叫做偏盲。偏盲就是什么呢？就是我们2个眼睛看东西。左边我都看不清楚了，我右边会看得清楚。这种病人他有时候自己还不觉得，因为我还看得清楚嘛，我右边看得清楚，我左边看不清楚。但是我们可能会就发现他经常会撞东西，因为因为左边看不到，我就总是把左边撞了。对。这个时候呢，也会要提醒大家，就有可能有所谓的这个偏盲。这是刚才提到的3点，还有吗？还有就是眼睛也有可能看东西成双眼，就是我们说手脚有瘫痪。双眼。实际上，眼球的这个肌肉它也可能瘫痪。当眼球的肌肉瘫痪的时候，它一边的肌肉没瘫痪，一边的肌肉瘫痪了。这个时候我们看东西可能我往这边看，这边的肌肉是没瘫痪的，这边的肌肉是瘫痪的，2个眼睛就不同步了。这时候我们可能看到的东西就是双眼了。明白了，复视。好的，刚才您总结了这几种方法，那有没有一个咱们在这个医学上比较常规的迅速判断，老人是不是出现了这种卒中的前兆的一个精准的、快速的方法？有的，而且还非常权威，就是我们国家的卫健委专门出版，因为卒中是一个大病，就专门会出版这样的一个防治指南。对，这个指南里面就提到了一个方法，就叫120。120，对，非常好记，不是急救电话吗？对，急救的时候赶紧打120。这个120一方面帮助大家记忆这个要打这个120电话，同时呢也帮助来很快速的来判断这个病人是不是有中风的一个风险的。啥意思？那么120是3个数字。3个数字。对。同时呢也就是3个步骤。1代表什么呢？1就是代表我们的一张脸。一张脸。对。什么意思？脸怎么了？然后我们就是看你的脸是不是歪了。脸是不是歪了？嘴巴是不是歪了？两边是不是不对称了？就好像中风的时候，真的会有点嘴歪眼斜，对，很明显，对吧？嘴巴会流口水。一般来说，两边的口角它是平行的，平行的。如果他嘴巴歪了，就这个地方的肌肉瘫痪了，这个口角就提不上去了，这个口角就会垂下来。明白了，有一边会垂下来。另外一个呢，如果你要做的更准确，你还可以伸舌头。伸舌头怎么讲？哎，这个我们正好有一个道具是吧？好的，来，道具在我这儿呢，今天准备好了，大家都认识，这个就是普通的筷子嘛。筷子跟伸舌头是怎么弄的？对，我们把这个筷子啊，可以放到这个鼻和这个人中这个地方，放在这个鼻尖上，对，这样竖着，就是你的舌头伸出来，尽可能的要伸长一点，然后就看到我们的舌尖是居中的。好的，所以说这个用筷子表示的是看看脸对不对称，是吧？这是120当中的1啊。好，那2是什么呢？2呢就是我们把2个手平举，这个就是我们刚才所说的有没有偏瘫。然后呢，这个时候我们要注意，最好呢要这个病人呢，把眼睛闭上。把眼睛闭上，因为我们怕他作假。因为我们当看到他的手下垂的时候，比方说我的右手下垂了，他有可能他没闭眼，我看到了，我就用力往上抬一抬。所以说我们为了他这个怕视觉的一个干扰，我们最好就是要把眼睛闭上。对。他下垂其实他是感觉不到的，是吗？如果他中风的话，他会感受，但是呢，因为闭上眼睛，他这种纠正呢就会弱一些。就会明显一高一低。对。主任，我想区分一下，我们记得我们平常在那个一般查体的时候，有些一般检查当中，他也会要求你半蹲，然后把手抬举起来，那个跟这个检测的目的是一样的吗？对，我们叫轻瘫实验，我们还要做的更精细的，就是会掌心向上。
掌心向上，掌心向上是为什么呢？是因为有些轻微的瘫痪的患者，他不会这样掉下来。这样不会掉是吧？这样容易掉吗？他这样也不会掉下来，他会看到一个什么样一个动作呢？我们叫做旋前，就是他会旋前。就是他很轻微很轻微的瘫痪的时候，他不是这样掉。而是这个手它撑不住了，它会旋前。这是更轻微的瘫痪。那么多数人很重的瘫痪，你可能这样就够了，这样就掉下来了，就可能已经看得很清楚了。所以通过这个就可以判断出来是否单侧有力无力，对，来判断有没有出现这个问题。对，好，1、2都清楚了。那0呢？0就是聆听语言。是个谐音，聆听，听他说话，听他说话，听他说话。说话如果说的这个很含混，很不流利，这个时候呢，就很有可能有言语的一个损害，而且是突然之间变得这个说不清楚话，或者是理解力不行了。因为这2个症状是卒中里面最常见的症状，所以说呢，我们就说这个120应该来说可以判断相当多的病人。好的，那刚才呢，主任提到了120的这个简单识别法。如果您刚打开电视没听清楚，没关系，您可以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当中呢，直接输入“识别脑卒中120”，可以获得全面的图文图解。好的，我们也再次感谢今天主任来到我们讲师会现场，给我们做了简单的关于脑卒中的科普。那具体到如何预防甚至治疗脑卒中呢，我们将在明天节目当中继续与大家分享。好了，接下来一块进入到今天的金龙鱼1比1比1健康厨房，看看今晚有啥好吃的。欢迎来到饮食养生会金龙鱼1比1比1健康厨房，我是你们的美食推荐官雅琛。那今天我们邀请到的还是我们的老朋友万亮大厨，欢迎。你好。万大厨，今天做菜之前，我先考考你，你知不知道我们今天是一个什么日子？今天啊。10月29号，特殊含义吗？不知道是吗？跟大家来科普一下哈。可能很多朋友并不知道哈，今天是由世界卒中组织定为的世界卒中日，也就是想通过今天这样一个日子，让大家能够更重视这个疾病吧。我今天刚好给大家做一道菜，就是关于这个黑蒜爆西兰花。特别适合那个预防脑卒中的朋友。所以说今天咱们这道菜哈也是非常的应景啊。那我们就来学一下，因为我们都知道脑卒中这个疾病呢，对我们生活质量的影响特别大，希望大家都可以远离它。来，我们来看一下这道菜究竟是怎么做出来的。首先我们在这个锅中呢，我们先烧水，烧水的时候还是把它放盐。在放盐的情况下，我们把这个西兰花稍微焯一下。其实这个西兰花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了，对吧？对。万大厨说了，今天这道菜也是可以有效的预防脑卒中的。我想可能就是西兰花起到的一个功效。一个西兰花起到功效。西兰花在这几年哈也变得越来越火了，因为说它里面含有大量的维 C， 而且它是十字花科的一个蔬菜，它是可以维系我们血管的韧性，所以这样的话呢，就让我们的血管变得比较的不易破裂，就可以有效的预防一系列的心脑血管疾病了啊。是的。其实我做这道菜其实很简单，就是家里面经常做的那种炒菜。加入的是金龙鱼1比1比1零反式脂肪调和油。然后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糖心蒜。这个是什么蒜？给我们来看一下。糖心蒜用醋泡的。糖心蒜。糖心蒜呢，它里面有可以软化血管，因为它里面加了醋的。加了醋是吧？也可以称之为是血管的清道夫了啊。对。我们先把这个蒜把它放进去。这个糖蒜一般我们在家做的话，大概怎么做？直接是把它泡在醋里吗？大蒜买回来，然后加醋、加糖，然后加酱油，然后进行泡。1瓶醋1/3的酱油。大概要泡制多久？也是1夜吗？7天样子。要泡7天呢。对容器有没有要求啊？有的说要密闭的容器才可以。要有一种密闭的，像有盖的是吧？像玻璃罐都是可以的。玻璃罐那种的。放7天，整7天，就大概差不多就是这样的糖蒜了啊。对。好，学会了，自己也可以在家泡制起来啊。加点盐，然后加点味精，再加一点那个鸡精。西兰花的选择方面有没有什么技巧呢？西兰花选择方面还有一个什么，就是说你要选的时候，你稍微拍一拍它这个西兰花的这个身躯，看看它里面会不会有虫啊，会掉出来。那颜色呢？颜色要绿一些。要绿一些，像那种发黄的、发白的最好别要。其实之前家里面的老人在买菜的时候还有一个技巧，像这种菜类的，咱们可以用手指甲掐一下它的菜梗部位，看看里面的水分
对吧？是不是充足？如果说掐进去啊都没有水，没有那种炸开的声音，有可能它就不新鲜，放的时间有点久了啊。好，看这道菜非常快啊，我说话之间已经出锅了。今天我们这道菜大家可以看到，其实调料放的非常少，我们讲究的是食之本味，因为今天呢是世界促重日，我们也是提倡大家一定要低盐低脂的饮食，不要吃过多的油，不要吃高胆固醇、高脂肪、高热量的食物啊。希望我们都可以身体健康。我们这道菜就已经做好了，非常的清淡。如果我们最近胡吃海喝吃的有点多，消化不太好的话呢，也希望大家可以在我们的餐桌上可以多吃点这样清淡的绿色蔬菜，对我们的身体健康一定是有非常大的好处。感谢金龙鱼1:1:1零反式脂肪调和油双专利双大奖肯定，保留更多有益成分，营养均衡更健康。那在这样一个特殊的日子，今天万大厨为大家推荐了这么一道菜，我们也是真心的希望我们的朋友可以从生活的细节来做起，真正的可以做到清淡的健康饮食，让我们远离这种可怕的卒中疾病。好了，那今天到这里也要说再见了，明天同一时间我们俩会在健康厨房等着大家，再见。再见。快乐养生，健康随行。在收看节目的同时，也欢迎大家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更多养生干货等着你。